有我用了它大哥大，有的人说长得大，这样播一下大哥大。哦，这个是吧？粉丝说适合你的气质，拍视频可以当道具，还可以打电话，这真大哥大，可以玩一下。还有很多音乐，我知道的。对，然后这里还可以当充电宝用，现在的充电宝是吧？对，这个买个吧，适合放办公室，放办公室也是装饰，就还有手电筒的吧？对，还有手电筒就好，是吧？带劲的很。我们给我们4个师弟都配上大哥大，以后都改用大哥大，咱也没